咱开买家啥的说吧，你是头换吗？什么头换？我还压货。压货不压货的不重要，你主要是头换嘛。是啊。哦，是的话，那我看时间也不早了，也到饭点了，要不咱找地方坐下，边吃边聊怎么样？可以。啊，好。我看在这个地方就不孬，花就又好，还有菜，是吧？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吧？不敢相信呢。你出来相亲没得法？出来相亲还得发？你不得法怎么边吃边聊啊？要不你还吃我带的套租啊？你怎么相亲出来不得法呀？你叫我吃了，我都有可能不打够。俺不要，俺不吃。不吃啊？不吃。不吃那你吃个橙子吧，拿吃吧，吃吧。你吃我橙子肯定好愿意啊！我吃你个橙子，我就得愿意啊！你不愿意，你吃我橙子，那不成白吃了？你还想要偷换？你当一辈子光管着吃吧，还有你这样的人了，呸！